嗨，我是芋头。你可能会好奇，为什么我的声音变成这个鬼样子？其实就是最近感冒，然后发展成了急性咽喉炎。我已经是个废人了，不过废人也是要吃饭的，所以我今天要做一期病号餐。废话不多说，开始。看到这堆食材，你可能一次猜到了，我要做的是椰子鸡。鸡肉我已经提前焯水了，因为我实在懒得解说那一步了。这个菜整体没有什么难度，只要把食材放到炖盅里就可以了。但是椰子肉的获取很成问题，对于很多人来说，其实开椰子可能不是问题，因为很多商家会帮你开过了。但是挖椰肉可能会很难。看到这里，你是不是觉得我有很多方法可以教你怎么开椰子取椰肉？事实上我没有。如果你有的话，欢迎告诉我，我只能暴力开椰。Action。通过刚才开椰子的步骤，我发现其实这把锋利的刀并不好开，反而用这种钝钝的餐刀更好开。然后就是一定要用力的敲这个刀，柔弱的女孩子可以请男朋友敲，但是像我这种女汉子用这种手刀垫着敲几下就可以了。椰汁倒到炖盅里，一个这么大的椰子倒出来这么多椰汁，当然不算这些洒掉的。接下来我们进行一步更难的步骤，挖椰肉。用这种有锋利边缘的铁勺挖就可以了，不需要什么特殊的工具。这个椰子很嫩，所以椰肉很容易就挖下来，一整块的椰肉。我们平常喝的椰奶就是用椰肉打成浆做出来的。接着我们来攻克里面的，还是一样的方法，贴着椰子的边缘挖出来，尽量不要挖得太丑啊，不然做出来的那个汤不好看。哎呀，这一勺太丑了，所以我现在直接吃掉。现在里面就什么都没有啦。这个椰子如果你留着的话，还可以炖个布丁什么的，物尽其用。但是我现在烤箱吃不了布丁，可惜了。可以看到挖出来的椰肉还不是很整齐，还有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，所以我决定给椰肉改一下刀。我肉上有这种皮一定要处理掉，你们这些败类都给我走开！大概2-3厘米宽吧，这样看上去稍微整齐一点。实在不整齐的可以吃掉，注意一定要清理干净这些渣渣，不然很扎嘴。吃椰子应该不上火吧？我应该是可以吃的吧？宁愿少吃一点椰肉，也不要吃到皮哦。那每一条都是白花花、整齐齐的椰肉啦。等一下，怎么有个盘头？好了，然后把焯好水的鸡肉和椰子放到炖盅里，一片椰子，一片鸡。在里面放2片姜，去腥，放一些养生女孩必备的枸杞，放上一小勺盐，一种椰子鸡就可以拿去炖了。因为嗓子不好嘛，所以我还买了一点川贝，不过一次用不了这么多，只要有10几粒的样子，剩下的再放回去。刚才只是为了装。然后拿个小勺子把川贝碾碎。碾死你！生病了，感觉力气不是很够，大概碾成这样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就很简单了，在炖盅里放上切好的雪梨，记得梨皮不要削哦。削完中间这个杆子上的肉还是可以吃的。在里面加入刚才的川贝，一点点枸杞，刚才剩下的2片姜，骗你的，加一把我1万年没吃过的黄冰糖，炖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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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炖，川贝炖雪梨呀。水加多了，川贝炖雪梨也可以啦。接下来的事情就交给时间啦。下面就是见证不了什么奇迹，但是可以见证它们好不好喝的时候啦。好香，甜甜的。我用的鸡肉有点肥，所以上面飘了一层鸡油。我先把鸡油挖掉，先喝一口汤吧。汤的味道超级鲜美，因为有椰肉，所以汤头甜甜的，和鸡肉完美的融合在了一起，鸡肉非常软烂。
如果你没试过椰子炖鸡，强烈推荐你试一下。先来搅和搅和。梨味的糖水，据说对嗓子好，我就喝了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话记得素质3连哦，拜拜。